山脚下有个村子叫倒霉村，不是戏称，是户口名簿上真的写着倒霉村。据说200多年前，开基祖在这里下马，第一脚踩到牛粪，第二脚踩到钉子，第三脚踩到自己衣背，腕倒，额头撞上石头。他爬起来看着石头说，就这里吧，还能更倒霉吗？200年来，倒霉村没出过一件好事。种稻被蝗虫吃，种菜被山猪拱，养鸡鸡瘟，养狗小黑跟隔壁村的母狗跑了。村里唯一的大学生毕业那天，刚领的毕业证书被风吹进水沟。唯一在村里结婚的新郎，婚礼当天发现戒指盒里装的是纽扣。唯一盖的新庙落成当晚被春雷劈中，佛像没事，但庙公的假发烧了。村民已经不问为什么，问了200年，答案只有一个，因为我们住在倒霉村。村口那块石头还在，被开基组的额头撞过之后变得很光滑，不是磨的，是每个村民经过都会摸一下，叹口气说，拜托了，明天让我好运一点。没有人好问过。这天村里来了个陌生人，他穿灰色长衫，背着布包，布包上绣着一株歪歪扭扭的蝴蝶。他走到村口，看见那块石头，蹲下来摸了3下，不是叹气，是在听。这块石头在哭。他说，村民围过来，村长叼着烟斗沉声，石头不会哭。他说他不叫倒霉石。陌生人站起来，他叫忘记名字的石头。200年前他有自己的名字，但第一个摸他的人太倒霉了，倒霉到石头被感染，忘记了自己是谁。村民面面相觑，所以不是村子倒霉，是这块石头倒霉。村长问，不对，陌生人说，是你们相信它倒霉，石头只是石头，你们每次摸它叹气，一直说我好倒霉，石头就吸收那个念头。200年，它吸了整个村子的倒霉。现在它不是石头，是一座压缩的坏运。陌生人打开布包，拿出一支毛笔，一叠朱砂。他在石头上写了一个字，忘。从今天起，这块石头叫忘石，你们要忘掉倒霉这2个字。说完，他转身就走。村民追问，你是谁？他头也没回，一个路过的。蝴蝶忘了怎么飞，我能帮他想起来。第一天没有人敢忘，第二天村长决定试试。他走到石头前，没有叹气，没有摸。他看着那个忘字，说，我忘记了。忘记什么他也不知道，但他说了，那天下午他家的老母鸡下了1颗双黄蛋，消息传遍全村。第3天，所有人都去石头前说，我忘记了。每个人忘记的东西不一样。张家忘记了贫穷，李家忘记了争吵，王家忘记了儿子的不孝。没有人开始好运，不，他们开始觉得没有坏运就是好运。第7天，一个小孩走到石头前，他没有说我忘记了，他问，石头，你还记得你是谁吗？石头裂开了，不是爆炸，是像鸡蛋一样从中间裂成一条缝，缝里长出一株绿色的芽，不是树，不是花，是一株很普通的杂草，但草叶上有一滴露水，露水里映出整座山村，山上的树，树上的鸟，鸟嘴里的虫，虫眼中的天空。小孩把露水舔掉，他说，甜的。村民围过来，那株草在阳光下轻轻摇晃，没有人知道
它是什么。但每个人看他的时候，都觉得他在对自己点头。村长蹲下来，对草说：“你是谁？”草没有回答，但风吹过来，草叶弯了腰，指向村外，指向陌生人离去的方向。村长站起来，把烟斗里的灰烬倒掉。他没有装新的烟草。村长把空烟斗叼在嘴里，深吸一口气，空气是甜的。从今天起，他说，我们村改名，叫什么？他看着那株草，草叶上又凝出一滴露水，露水里没有山，没有鸟，只有一个字，一个他没见过的形状，却是认得的字。那个字是忘，但不是忘记的忘，是另一种忘。像蝴蝶忘记自己曾经是毛毛虫，不是失去记忆，是完成了形状，叫忘村。村长说，倒霉的事忘了，好运的事也忘了，我们只是活着，因为那株草已经替他们回答了。好几年后，又有一个陌生旅人经过，他问村民，这里是什么地方？村民说，忘。为什么忘记？村民想了想，指着村口一株很老的草，已经长得像一棵小树那么大了，因为他忘记了自己是石头。旅人听不懂，村民笑了，那笑容很轻，像风吹过草叶，不留痕迹。旅人离开的时候，回头看了一眼。夕阳下，整座村庄像是浮在空气中，是那种没有东西压着的浮。他摸了摸自己的口袋，里面有一张皱巴巴的纸条，上面写着2个字，倒霉。是他出发前朋友塞给他的护身符，带着他就不会走进倒霉村。他把纸条随手乱丢路边，落地的那一刻变成一只蝴蝶，翅膀有点歪，飞得踉踉跄跄的蝴蝶。旅人看着它飞进村子，停在那株老草的叶子上，然后他听见一个声音，很微小，像石头裂开的，又像露水滴落的。那个声音说了一句他听不懂，却可以记一辈子的话，记得忘记。他没有回头，他继续走，走着走着，竟忘记自己要去哪里。他没有停下来，他忽然发现，忘记目的地的时候，脚步最轻。